根据宪法精神和有关法律原则，采取创制性办法，及时妥善处理辽宁拉票贿选案有关问题，依法主持13届全国人大代表选举，指导地方人大换届选举工作，深刻汲取辽宁拉票贿选案、湖南衡阳破坏选举案的教训，严密防范措施，严明制定规定，确保选举工作风平气正。6. 着力加强人大对外交往，服务中国特色大国外交，加强同各国议会友好往来，接待275个外国议会代表团来访访问，组织311个代表团出访，同19个国家议会和各国议会联盟签署21项合作文件，同俄罗斯、美国等21个国家议会和欧洲议会建立交流机制，开展65次交流活动，首次接待北欧和波罗的海7国议会领导人联合